美女那么钓，不得没钓就开钓嘞。哦，你是老板吗？你觉得嘞？哦，好好好。那么是你也想当老板娘？我不配，我不配。你那个是咋个收费的嘛记得？100哈。那你是100块钱1个小时呢，还是100块钱钓一天啊100块钱一天嘛，反正。？1个人钓一天啊？那我先问好了的哈。好，来，交费嘛。好，你看看，过去了啊。那个光脑壳儿还有点好耍耶，钓费收的恁个少，想法还恁个多。来，今天我们杆子用到的是沃鼎的王者神剑2代综合杆6.3米的啊，走你。哎呦，来了！我去哦，终于收到一条了啊！我还以为这个100块钱的业务没有鱼呢，终于收到了啊！看一下是啥子鱼啊？哎呀，操它！这个光头儿养的鲫鱼还养得大呀，3斤，那是我钓过最大的一个鲫鱼，3斤的鲫鱼，哦，可以，不错，那入伙，真的。我们下钩上撮儿，上钩上个小3啊，然后它这里面还有30斤的鲫鱼。看看它这里面还有没有10几斤的鲫鱼啊！继续，这里来了，哇，这条大！我的妈呀，这条应该比刚刚那条还大！哇，这不会是我们今天的目标鱼10几斤的大鲫鱼吧？哎呀，我靠！哦，我的妈呀！完了！哎呦，果果，你的杆子让一下！哎呦，我怕它得不到我那条鱼。我这2.0的之前啊，我不晓得它那里面有恁个大的青鱼。哇，你看，天！哇！杆子都立不起来了。好，看它鱼没？哎呀，一条就上回本了，我都要扶角度了。哇，好大一条！优秀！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2.0的我给它赶起来了。哇！来，入伙！哟！还好今天超网拉得大，继续，我们现在就差干他那个10多斤的大鲫鱼了啊，20多斤的青鱼已经给他干上来了。这里40斤的大青在向我招手了啊！老板，你都数我半天了，我没钓你好多鱼的嘛。那边新来了那么多钓友，你不可以收钓费啊？不慌，我再看会儿，好嘛。来了。鲫鱼啊，这里面鲫鱼好大个是个的哦，看皮毛相当的奶实。哎呀，我以为又是大青哦，比刚刚第一条，哦，吓我一跳，比刚刚第一条皮毛好多了。呀塞，人家是斤级，我们那是公级，看哈，起码2公斤，这么大的鲫鱼是不是很少看到？反正我很少钓到那么大的鲫鱼啊。入伙。今天我们大青也钓了，公鸡也钓了，看看能不能钓到其他的鱼种。这里来了，难道就是40斤的大青进熬了吗？3.0你都直接给我秒切了，我去，还给我踩线了。来了，肯定又是个大鸡、大金鸡、大公鸡。大公鸡，先下去啊！哎呀，这个大鸡钓着也爽啊！哎呀，刚刚切个线，现在又投个根儿，啷个回事哦？那个鱼，刚刚那个鲫鱼应该是太老了，
嘴皮太厚，没给它打穿。来了，差点点立不起来了！我去，天哪！大青，绝对是大青，这个力道。我怕他第二波发力一会儿又给我切了。哦，起来了，大青，哇！我先下去。哎呀，别冲啊，兄弟！来，我一会儿要给你跪了。好酸啊！操！好，劈不动。我的妈呀！哎呦，快点又下去了！我操！现在别跑了！哎呀，来，又是20斤左右。哎，继续呀、跟动动头多拧啊！哎呀呀！鲫鱼！哇，这里面的鲫鱼全是这么大个数的，又是3-4斤起步。来，大鲫鱼跑哪去了？哇，看看这个鱼好漂亮，吧？快点赶紧入库，全是这种大鲫鱼。哎呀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哦，直接飞起来了！也没有中鱼了，还可以。中鱼了。今天钓的咋样嘛？还可以嘛。那个，哎呦，他妈钓了个黄辣点儿，你们还有黄辣点儿？钓的开不开心嘛？开心啊！然后看看能不能加个联系方式嘛？加联系方式啊？加联系方式做什么？就是想平时联系哈嘛。不好意思，主要是我刚刚手机落下去打窝了。那算了，我看你钓好多。几条？哦，算了，100块钱钓那么多，算了，收了，你钓这么多鱼，玩不起，真的是收了呀，没兴趣。鱼倒下去。鱼啷个要倒下去啊？我交了钓费的，我咋要倒下去啊？我自己钓去的呀。可以。要不就你选个加个联系方式。加了联系方式，我都可以把鱼带收了嘛。可以。好，加一个。你看到我的大青的份上，你收了嘛？可以。哥哥，快点来，我提不动。走提就走了，先把鱼提上去。我老光头真的是才搞笑哦，还要我加联系方式才准我带走鱼。刚刚说好了的100块钱，还是说了的鱼和自由呀？走。哎，我是7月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